那是需要底下都看到的学了。看看呀。我打开一个洞。几两万块钱？妈，你打扫就打扫就打扫吧。上那边去。我要吃冰吗？吃冰你自己拿去。我害怕。桌子等着。我要给他一吃吗？我要给他一吃。灯亮了吗？亮了。咋弄来的呀？他这样子打我一刀头，我这样吓我耶，他可打我。好，再见你妈妈干啊。好了，好了。打我。他打我。王子健。他吓我，他呀吓你了。接到了第三了。今天玩第一次干净。我昨天打扫地板嘞。你应该都站这边，一直都站这边。那可不行，我得看你的桌子。就一直站那边，好看一点。这是个照片。哈哈，俺们只写你的名字。结果被我搁里头。对呀，对，我搁那都。你放我哥，我看你。
我直接就弄个地扫喽。再弄两张吧那。扫地我给你拿去。然后那边照出来的可以拼吗？拼。我弟弟，因为自己儿子在家看我的脸。吊的明，吊的明安路过来了。嗯。这吊的明安路不一样。啥是明安路？头人才有钱，意思就是，比方说，要头骨拿比方，比方头骨的头骨地方挖，然后他的那个头骨就长。哦，便宜他吗？对，他们会。你扫你的地。现在把桌都修棉路了，你。我这有个头骨，这个他也可以的，那就别往或者按上面吧，要过也可以，那个是那长那个腿子，只有一个办法，就是腿在那了，腿弯了。我等拿这个就三就三，妈妈特别记性好。站着坐着也不要动。电话给你拿去。不吃牛吗？你半夜吃牛吗？但是他坐正经的时候都是平的，你要这样，他坐都是对。俺给你卤那牛肉，有几年？有。给他半夜吃。
二九嘛。你反正咱要人人的头骨都不一样，不可能说都是一平的。主要就头发整体的剪平整。这屏幕也看，在要照上面的话照出来，看到那个明暗度的话看出来屏幕屏。看明暗度看。嗯，上面的明暗度，搁手机上搁那灯上我看出来呀，或哪里明暗度大了，哪地方在那，它照出来上面的。嗯，不会那。你到哪张照哪个不平？今天要取一个。平。就取一个。明暗度基本上都一样。你看我这样照的，它的全部都是一致的。嗯。看那个吧，在那边看，在前面我往后看。我说这要是不剪很短，应该能到。每个人，你要这个得凑到这个地方用来，你要剪很短，它这都这样下来。我那会儿也剪很短。我意思你这样看，就是顾客低头刚看见，后头拿出来屏幕镜，后头说这也干这边都是看不到了，对，在哪地方在搞。那这应该应该像染，哦，染啊，对，这染黑。那没白露，对，像老师这都要是没白露，剪出来，对。我看见我这白露不少，我剪出来都是弄的，剪出来都是好看。哦。其实都是啥道理啊？这几个道理也不是啥道理。臭了，还有死的点。我几个亲戚走那过子，我看见他倒。我不知道到底龙牙是到底淤青的。这样都是死过的玩意儿，臭了。死的都打飞了。对，所有的，他的所有的理发师，都是见这个去摸这个角不会摸。所以说这个摸脚啊，一定一定得给他配清楚。叫老杨看看。这都你意思是唱上了？可能是黑的还是？他头发有一块黑一块白，哥们都那的。嗯，所以我才回来先染黑的才得做。那这么晚了，没剪指甲。